旗津劳动女性纪念公园的春季典礼在4月3号举行，高雄市长陈菊率领市府团队与家属献花致意，缅怀劳动女性对台湾经济成长的贡献，除了彰显性别平权，也呼吁大家重视公安的重要性，减少灾害。劳工局周三下午在劳动女性纪念公园举办春季典礼，今年是逢中州船难40周年，市府特别请树德家商编排一支融合现代舞与民俗舞的舞马，展现女性柔美与坚毅的特质。除了用舞蹈纪念罹难者，中州国小学童也在悠扬琴声伴奏下朗诵纪念碑文，为活动揭开序幕。家己赚劳工，为台湾经济成长奉献生命的血泪见证。陈菊亲自率领市府团队和罹难者家属在纪念碑前献花品调。陈菊表示，40年前25位年轻的劳动姐妹上班途中不幸发生船难，为了彰显女性劳动者的付出与贡献，市府将原来25熟女墓改建成为劳动女性纪念公园，每年都会举行纪念活动，表达对她们永远的怀念。那这些劳动女性姐妹啊，表达在台湾经济发展的过程之中，她们的付出努力，那每年我们都来这里致敬，今年当然不例外。陈菊希望让年轻世代了解这段女性为台湾经济成长负担家计的血泪历史，也期盼借由她们的牺牲，让大家更加注意公安问题。未来市府也会善加维护劳动女性纪念公园，并纳入旗津观光发展，凸显劳动文化价值。港都新闻彭冠英采访报道。